发表，特别因为他刚刚开头其实已经抓住掉了，对，你有没有注意到？就是耕地是生命的问题，生命要长大；建筑是变化，这个他一开头就抓住掉了。那后面他在怕说讲两句话不能交差，这个也不用著作里面很认真的抄写了非常多的话。然后等他开始的时候，当然老练不够，紧张过度，只能跟他的笔记见照。其实那个他后面感谢主，他这个有一些实际的一些的分享，非常好。好，那我在这里的意思也就是弟兄姊妹，在这里我们这样的一个属灵问答，你不要太有压力，好不好？不是要请你做一个学术性的报道，这个事实上，如果你真的做了，价值不一定高，不一定高，对不对？这个若是学术性的这些文章啊报道就能建造教会，那在教会生活里面的人都应该是博士班来的，我们当然没有一个人够资格，所以他不是这样。好。那我觉得很好，无论如何，他开头其实那几句话就很够了。那但是我要这么说啊，这个长大跟变化到底是两件事还是一件事？这个说到耕地，它是连于长大；说到这个建筑，它是连于变化，对不对？但是我在问弟兄姊妹，长大跟变化是两件事还是一件事？一件事。你看我们答的是不是非常的顺嘛，对不对？那为什么既然这样，保罗又要用两个图画来讲，叫我们错乱？一个是耕地，一个是建筑，这就不简单了。这种就值得我们追进去。对，因为在这里你要知道，一个正确健康的长大，因为以弗所书那里也用特别点出来说，叫我们在那里渐渐长大，在爱里就把自己建造起来。从这里就证明长大的本身就带进建造。对。那换句话就是说，长大跟变化它不会是两件事，它应该是一件事。可是有一个问题就是说，我们都很羡慕经历或者说追求生命的长大，对不对呢？而且在我们的追求中，当我们不断的追求，也不断的有所获得的时候，那些的获得很可能就遮蔽了我们的眼睛，叫我们以为那些东西就是长大。听清了？所以李弟兄在这个生命的经历、生命的认识里面，他说。知识的增加不是长大，能力的增加不是长大，什么，他举例了5、6项，他都说这些不是长大。弟兄姊妹，我们羡不羡慕追求生命的长大？羡慕，对不对？这个特别在主的恢复里面，我们都会很羡慕生命的长大。但是当你追求生命长大的时候，你很容易不知不觉的就把不是生命长大的东西当成长大。比方说你的侍奉越担越多了，你的责任越担越多了。你要这个侍奉也越来越老练了。我们一不小心就以为这些东西就是长大，这些东西可能是长大，但是这些东西的本身很可能也不一定是生命的长大，清不清楚？那要用一个东西来测试，就是你变化。一个健康的长大，它是要测试的，就是变化。我有没有当我在那里服侍越来越多，担子越来越重，责任也越背越多，或者我服侍的能力我为主说话的能力各方面增长的同时，用一个东西来测试，对不对？到底我有没有变化？这个变化就看我与圣徒之间的关系怎么样。所以刚刚那个弟兄们今天讲的真的非常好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很怕被人批评。很怕被人检视，对不对？我们也很经不起被人有一点的这个修正。你可能今天说的很好，但是对我们稍微修正一下，哇，你这个人又崩溃了，回去去烧炭或者什么，对不对呢？这弟兄姊妹，你就说出你那个讲的很好，不是生命，清不清楚啊？清不清楚啊？这是这个长大，它是要用变化来测试。那我今天稍微再给一下，你要看见分裂这件事是很严重的，所以保罗在这里用了4章，用了整4章，你再去读一下纲要。这个后面要对付这么多问题，没有一个问题比他用这么大的篇幅来对付这件事。但是弟兄姊妹，这个你也要看看保罗他是怎么那么高水准的来对付这件事。那这个就是我们都不一定会。所以我上次说嘛，我做这个教育历史。我就发现这个弟兄会他们这个很奇怪，他们非常认真的对付分裂，他们很在意这件事。但是他们每对付完一个分裂之后，就产生更多的分裂。他们对付分裂的本身就产生分裂。哇，那个叫你觉得这个非常非常这
叫你觉得非常的这个不解啊，为什么会这样？我觉得问题就是出在他们没有从灵前学保罗这件事。你看保罗在这里灵前一开始他摸分裂的时候，他第一个先摆基督，他说一件事，他说对于你们在各地呼求主名的人，基督是我们的，也是他们的，对不对呢？弟兄姊妹，这个我们家这个第三代，我们家这个90年啊，常常3代同堂就出去玩，小朋友啊在一起都很有意思啊，动不动就吵架啊，这是我的啊，这是你的啊，然后吵完架之后就我不跟你讲话，然后另外一个就更是我永远不跟你讲话，那他就不服气，他说我永远不跟你讲话，再对回来嘛，我永远你都知道，永远3个永远，对不对？我想这个时候你怎么办？你马上说大宝胡闹什么？跟小宝说对不起，小宝胡闹什么？不要再闹了，跟大宝牵手，这些都不智慧，对不对？他在你面前说对不起，是不是？牵手，那你走了之后他们又打起来了。这我跟你讲啊，很奇妙，这个他们5分钟之后就玩在一起。我姊妹讲一句笑话最有意思，我说他们的永远真短暂。为什么呢？为什么？因为没有人去，我们大家也是都在忙事业，没有人啊会去在意这。但是呢，有一个更好玩的事物出来的时候，他们就都忘了嘛。阿门不阿门？对不对？这个保罗在这里对付这个分裂事情非常有意思。他不是说什么属保罗，你们这样说让我都丢脸了，对不对？说什么属基法的，你们这样说，哎，这个不是就分裂了，拉手，彼此说道歉，这没有用嘛？他不是这个东西。保罗一开始就说基督的美妙，对不对？他再一次把基督的美妙摆出来的时候，自然而然就把所有这个不同的粉丝啊，今天哇，陈勇，你们这么年长，还会用这么亲人的由衷的感觉，这就是我们陈勇服侍的广度啊！他从儿童班能服侍到年长，我们都要学习啊！哎，阿门不阿门？还没想到陈勇竟然是保罗的粉丝，基法的粉丝，对不对？他就把所有不健康的粉丝群啊。都问粉丝群啊，对不对？有人就天天上保罗的 Facebook， 有的人天天上，我现在笑把你都绑上，有人天天上基法的 Facebook， 哎呀，我们现在对不对？但是保罗啊，他不对付这，不直接去弄，他只把最宝贵的基督摆出来。这一摆出来之后，所有人的眼目都开了。原来保罗如果他宝贝，是因为他把基督给我们；基法如果宝贝，是因为他把基督给我们。亚波罗也是这样，如果他宝贝，是因为他把基督给我们，所以我们需要从这一切服侍我们的这个主的执事面前被提升，对不对？我们要被提升到他所服侍给我们的基督面前去。你看保罗高美不高？你看保罗是不是太高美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这个不要用太多时间，其实这很有意思啊。那在开头他就说，对不对？基督是你们的，但是呢，一路到了这个最后啊，这个第3章末了，他反过来，他说你们是基督的，你们属灵都这样。哎呀，这个太奇妙！这个保罗啊，真是高手啊，真是高手，对不对？他怎么面对分裂的事呢？他云淡风轻，懂了？云淡风轻啊，分裂真的很严重。那我们一听见分裂，我们马上全身的肌肉啊、神经都紧张起来，然后屏幕前打电话，传道啊，可不得了啊，教会分裂了其实就是2个姊妹在厨房吵架而已，对不对？哎，这个请你赶快召集全教会，侍奉局宣布革除他们，还有没有？不是会，那个其实就是，对不对？是基督的问题。阿门不阿门？帮助他们一同的再重新来对准基督，不要对准提堂，也不要在意咸或甜，对，要在意基督，对准基督，对不对？当我们都对准基督的时候，吃到口里的是甜和咸，早就忘了。他们讲说李弟兄最爱吃水饺，但是你知道也有人觉得这个李思华一些，他说，但是李弟兄常常筷子夹出去就忘了伸回来。我说他怎么了？他在想基督啊！真的，我听到有没有太神话？我真的不知道，你有没有听过？那这个可能有点太神话。但是我相信啊，会有这种比喻，那就不会用
用在我身上，可能用在我身上，就我一上饭桌，眼睛瞪得好大，哇，鸡胖，哇哇哇，这基督都忘光了。李丁是这么一个被基督迷住的人，甚至有人就说，他连上了饭桌最好吃的都会摆眼前，他筷子一伸出去，连缩回来都忘了，为什么？他在想基督。好，那后面啊，他就讲说。哎呀，不要说保罗，不要说基法，不要说这个那个，万有都是你的。好，我今天花点时间了，这几点太宝贵了。这个我们看一下3章末了啊，3章末了。这个保罗，你看这个人多大啊！从这个21节的，你们不用读，我读给你们听，对不对？3章21节下边，保罗，你们谁啊，都不可以拿人夸口，对不对呢？因为啊，万有全是你们的。好，后面他就举了6件事，这6件事分3组，都是对比，清不清楚？3组的对比，来给你看啊，主所给你的大到什么地步？你还在那里讲说，哎呀，基法是我的，啊，保罗是你的，啊，什么又是谁的？我们这些人瞎了眼了，对不对呢？好，他说啊，这个或保罗，或亚波罗，或基法，这是指的属灵的执事。好，然后呢，或世界，这是指的属世的事物。这里有一组。2个对比，一个是属灵的，一个是属世的。他的意思也就是说，弟兄姊妹，不要说我们这些属灵的执事，个个都是你们的，懂了？而且啊，世界，你敢不敢讲这个话？我们说啊，世界，我们都说不要爱世界，他说世界是你们。阿妹，清不清楚？那世界是什么？世界属世的事，我觉得今天地上一切的这些，包括文化、科技什么的，你若是正面的使用，它也是为着你的益处。对不对？我们在教会里，我们啊，你讲的吓死人，觉得啊，教会还看电视，这不是嘛？我们做录影训练。那现在科技的发达，像弟兄们今天又要走了，对不对？去参加聚会。那如果像古代时期要坐帆船，他们到美国去，大家聚会已经结束，直接参加下集，对不对呢？还不知道能不能呢？有的弃教士在帆船上就死掉了，上岸就去埋葬，对不对？弟兄姊妹，世界也是我们的，我们要保爱主每一个属灵的指示，同时我们要正面的来善用世界的提供给我们的方便。阿门不阿门？这是第一组哈。那第二组呢？或生命，或死亡。我简直不能相信保罗怎么会写出这样的圣经，对不对？或生命，生命啊，这里不是指的神的生命，是指的你人的生命。那就是神的恩赐，神给你的聪明啊、才智啊、才干啊、寿命啊、健康啊，都是为了叫你认识基督、追求基督。但是死亡，你敢不敢讲？也是你，听懂没？没有死亡，我们就不认识神主宰的管制，我们就危祸生命。像薛弟兄，不是过世嘛？那个陈总讲了他最后这2年，对不对？怎么在那里？但是很清楚，我相信薛弟兄那个见证都叫我们受警醒。这很多人过世最后那2年拼命找医药，拼命想怎么活下去，我不是说我们很珍惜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我们薛弟兄最后那2年，他更拼命的是什么？得着基督，对不对？你会不会面对死亡？死亡也是你，你不要等死，那你就死亡就白是你。你要一想到有一天我也要面对那件事，我就今天更积极的来追求主啊。第二呢，有好多在主里爱主的圣徒，他们得胜的去见主，所以他们那一种的死亡的经验也成为我们的，叫我们受激励起来。这是第2组事物。第3组就是现今的事，还有将来的事。弟兄姊妹，现今的事，举例来讲，悲欢离合、生老病死啊，弟兄姊妹，这一切也都该是我们的。不要说我们的健康，我知道好多年长的，因着身体软弱，常年的宿疾，他在那个宿疾的里面都经历基督。那也有人呢，一软弱就在床上，哎呀，然后就要怨天尤人。你看，你是多可怜啊，对不对呢？还有生老病死等等，悲欢离合。然后呢，还有要来的事，那就是指的将来主的审判，还有千年国度。弟兄姊妹，所有这一切，这里有6件事，3个对比，对不对？这个都是我们的。然后后面他就说万有都是你们的，但你们是基督的。当你这样的来取用万有，从万有里来经历一切的时候，你要知道，这个我们是基督的。开头他先讲基督是我们的，这里就结束。那你取用这万有的时候，你不要忘了这一切是为着什么？你就享受万有。我们乃是基督的，然后基督是神的，我们是基督的，根据什么？根据基督的救赎，
所以啊，说你是属保罗，你真是太低下，太瞎眼了。你所属的基督比他大多了，你怎么把自己弄那么可怜呢？明明给你一个大餐厅，你好好去吃蹄膀，你拿个破饭碗到路边去要饭，要了一碗白饭就高兴得不得了，你不是瞎眼吗？所以我们是基督的，是根据基督的救赎；基督又是神的，是什么？是为着神的经纶，好不好？下一周我们的题目要打出来。直接开始。